对，首先华为公司呢，它的本身定位呢就非常的模糊，因为它既不是国有企业，其实又不是正常的一种民间企业，因为它也不是上市公司，所以呢，无论从国家的管控渠道，还是从上市公司的这种文件的这个公开等等呢，那么我们呢都没办法统的或者清晰的看到华为的这个形象。其实华为呢，说到底呢，它就是在21世纪呢，是中国这个党国的这么一个，就是21世纪的一个地下兵工厂。那么，只不过呢，在延安时期的话呢，中共呢打仗呢是用那个手榴弹、用地雷，但是今天呢，它可能是用网络战。那么，这个网络战呢，既是针对世界，针对像美国或西方这些国家，同时也是针对国内的老百姓。所以我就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么中国的就是有一些那个就是民众了，可能并不知道华为了，其实就在控制他们每天的无论这些那个就是大那个就是信息了，这种监控的这种天眼计划等等呢，那么其实都跟华为呢是有关的。所以呢，那个要必须明确了，就华为呢，它在国内和国外呢，针对的很多东西其实是反对中国的民主化进步，反对中国老百姓的根本权利的。那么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要知道，其实华为呢，它的所谓的技术成就呢，也是被那个就是夸大了。那么华为呢，现在大概它申请的这个专利呢，大概是占到10%左右，就在它这个技术行业里边。其实它也不是最大的公司，那么其他的像三星呢，或者苹果呢，有的比它还要那个更多。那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华为呢是一个有成就的公司，而且呢还在不断的要追赶在投资。但是呢，我觉得对华为的这个它的所谓的技术含量，它跟中兴其实也一样的，有很多的脆弱的地方。如果真正的美国如果要把它给就是驱赶出这个整个技术合作领域的话呢，我认为对华为呢也是致命的。现在华为恐怕就面临着它一个致命的一个伤害。最后呢，一个呢，我想说一点呢，就是说，中国的就是有的人很激动，其实就没把自己当成那个就是，那个就是，很不客气的，没把自己当成一个客人呢，很不客气的把自己当成自家人了，当成赵家人了。其实有一个那个就是评论呢，我觉得非常有意思。他说，当你说到我们都是那个孟晚舟的时候，人家有一个就是老爸，人家有就是在温哥华就有两幢豪宅。人家就是有3个就是妈妈，有4个丈夫，有5个子女，有6个就是兄妹，有7本护照，然后有那个就是大概8个头衔吧等等。那么所以呢，就说你算什么？人家的孟晚舟是任何时候她做梦了都有最后一条船停着她，会让她离岸。而我们的很多人在这叫嚣的这些在这鼓噪的这些其实就是孟晚舟，就是梦一晚就是稀饭罢了。嗯，好的，